石门实验国中实验创新课程锄禾日当午，带着学生走访社区中生态丰富的锄黄口农场，用来体验春耕种稻。而带领学生的农夫老师准备了春耕的一系列流程，从敬天谢地开始到下田分苗插秧，还要注意取适当的间隔，慢慢的后退插下秧苗，每一个环节都是学生的探索与学习。就是敬天谢地的活动，再来让他们认识一下这个秧苗，秧要如何去育，然后如何去把这个秧苗分株到田里面，如何去插秧，然后插秧的时候我们的间距要抓多少，它如何去 分那个苗下去，这些其实都是属于教育的一部分。第一次要体验我们的石农教育的插秧，他们都觉得非常的好奇。那我们在学校已经有让孩子进行规划，所以就培养他们规划能够策展的一个能力。那再来的时候，我们到出黄口踏查，能够让孩子自主探索，体验我们的石农教育的农作物的一个播种，这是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。所以希望孩子今天能够主动探索，然后能够好好的去解决它插秧所碰到的问题。湿湿的天气，冷冷的田土，加上长时间弯着腰工作，石门实中希望学生们除了能够感受到农人种稻的辛劳，更加要让孩子们体会到每一颗稻米都得来不易，并勉励孩子从实验创新课程中不断的探索，去解决当前所碰到的问题。就是说以这样插秧的速度，可能那个老板可能都赔钱了，速度太慢了，所以有很多事情就是需要时间的，要熟练的，就觉得那个稻米来得非常的不容易了哈，不容易不容易，所以我们要更珍惜每一粒米。对，每一粒米的得来都是非常非常的不容易。石门区长也与学生一同下田来插秧，认为插秧的工作需要很多的练习才会熟能生巧，也感受到种稻粒粒皆辛苦，为此也勉励孩子要爱惜并珍惜农夫辛苦用汗水换来的每一样农作物。记者平涵石门采访报道。